国成立75周年，我感到自豪，我出生在中国。很隆重了，我们学校旁边也有很多的国旗。我爱我的祖国。看到他们的成长，也是对祖国的一份心意吧。非常的开心能够参与到这次快闪的演奏会当中，用歌声为我们伟大的祖国致以最真挚的祝福。我感觉越上就越激动越兴奋，祝祖国繁荣昌盛，越来越好，祖国一家亲。祝国祝国来。